台湾是一粒自然生态真澎湃的岛屿，四界拢有真侪古水佮趣味的生物，咱毋免走足远来当看到因，会使讲因就住伫咱的厝边。今仔日有3只细尾虫，要甲带路虫阿婷做伙四界扫。咱即马就斗阵来看卖啊！今仔日因会找到啥物？我生的人。阿弟，你在创啥？像啊！很像呢，我嘛唔知家己是像呢。这个天做困的，你啥无要当厝困啊？奇怪呢！啊，你哪会看到我伫遮？因为你就大声。我都大只，我变做，你无啊，咁明显呢？我是哦，我想讲我变做一条汤包伫遮，袂去用发现呢。汤包。你感觉虫敢会像我遮平淡，拢伫遐困，还是像恁遮骨力啊？哈？高下做骨力。狗遐做骨力哦。对啊。啊，无咱来去找看卖，恁感觉狗遐做骨力，咱来去找看卖。哦，我要起来啊，我困甲麻去啊。我真甲背去，哎呦呀！哦。咱来去找你讲迄做骨力的虫啦。我知影食糖，我知影食糖。哦好，啊所以咱等下要找狗遐，恁爱注意，就是恁唔通用手去甲伊摸，还是去甲伊打掉。哦，恁看到的时阵，你保持一点仔空间，爱用探镜来。哦 ，OK。OK。来，咱找啊。行，Go Go。啊！这是康熙门诶，康熙门是有大水狗遐哦。狗遐，那个，安狗遐。恁看到啥物？安狗遐。恁有找到？安狗遐。你哪会知影住喺内底？我有变过爸爸。因为我看到伊在病，所以我想要病。用汉镜看卖影。恁遮济汉镜敢看有？倒一支。因是啥物色的？红色的。啊，伊的身躯咧，长的还是短，还是肥的，还是瘦？恁感觉？长的。长哦，啊骹有长？无。啊，迄落，啊，连你安尼掠拢唔惊伊甲你叮哦？你敢知影有一寡红色的？有一寡狗遐是会共叮。对啊。你头拄讲树仔顶啊，啊是跳尾狗遐。涂骹拢有啊，啊你。跳尾狗遐。啊你找看卖，才敢有跳尾狗遐无？你讲的迄种，你毋是讲因做骨力的，哪有遐歹找？爱保护家己。哦，遮有一寡，顶面落落来的。你若是看到迄土顶悬，迄涂刷粉啊，一粒一粒足明显的，这可能就是狗遐做秀的。对啊。伊头拄嘛秘咧内底困。迄种海的，迄种鱼啊。细粒哦。哦，恁敢有看到？我第一个背。对啊，伊较细只对无？大只啦。大只哦。啊肥。啊，恁敢知伊啥？伊啥物色的？红色。你看因的尻川，你行路尻川拢会翘翘。伊的尻川是爱心形的哦。敢看会出来？啊，翘尾仔狗遐，你敢知因的手拢起伫咧迄落树仔顶着？啊，因为大人的皮肤较厚，所以咬较袂落。啊，毋过我细汉，像恁遮细汉时阵，我若甲伊掠，伊会咬我的肉，你会感觉少物件安尼掠着，感觉？你现在是掠我，毋是掠。安尼掠着。我甲你掠，好未？恁比狗遐较疼。咱头拄仔是毋是讲到迄狗遐会甲咱叮对无？我即摆有一个，迄个秘密的家私要一人互恁一个。请啦！这是在昆虫的哦。这是咧树昆虫的。恁兜敢有电吸啊？吸涂骹的迄啊？无啊。看到狗遐阵，莫用手去安捏，咱就是安尼。遮有狗遐，你著。我试看觅这边。倒位有狗遐？即摆想用无狗遐？你看树入去啊？内底有3个啊，恁一人一罐。
咱即摆要来一个小小的活动，小小的比赛。哦，咱等下找到愈侪种的人，就是第一名，好不？直接糖，那我有给竖起来。卡成足强，咻咻咻咻。OK。哦，有呢。高雅照出去了。刚才。高雅他。哦，一个招完不会扛出去哦。用咱。能接。热下条。哦，你有足侪种，而且你有掠到尖虾呢。乌乌的这只就是尖虾，乌乌的长长的上下骹迄只，介大只迄只。我即摆要摕一个物件，互恁看。狗虾会当用啥物货攻击？喷的哦，用尻川硬喷。啊，还有啥物？顶。用尻川硬顶。噔噔。当当。够大只？无。无哦，安尼无够大只是无？唔过也是细只。你帮我甲伊的骹褪开，伊的骹会当安尼褪开。啊，恁会当比较看觅这两只有啥物无共款？这只吼，你看伊的喙足大的，表示伊的喙足有力。嘿，啊，伊的尾溜，伊的尾溜，你头讲伊尻川会拍，会敢开起来对无？因为内底藏一支尖。这只就是头拄仔阿玲掠到迄只甲恁较无共款的尖虾，伊身躯足长的有无？足长身的，而且伊有尖，伊要共定的时阵伊会伸出来。这只伊尻川无尖。山高虾。嘿，山狗虾，这只就是山狗虾，伊的尻川是会当喷狗虾霜的，身躯较圆，啊无尖。狗虾是一种社会性的昆虫，伫一个家族内底，有亲像咱人的社会分工。兄母甲兄公负责生团，公兄负责起厝，照顾兄母、幼童甲其他的厝内人，并兄会负责修剪、保护家园。有无同的角色，规个狗虾树才有法度健康运作哦。咱头拄有找足侪种无共款的狗虾对吧？恁要看卖狗虾爱食啥物物件，整理一下。是哦，啊我遮有传几种物件。啊恁阁有动物的尸体，像这是饼对吧？这个是阮的日点心嘛吧？啊这个，恁一人拣一项。食汤面，咁香的无够。先莫倒出，先莫倒出，伊会滴出来。哎，我遮有传4个管仔挂，一人摕一个。饼看我遮哦。是哪？行，恁甲恁的裤仔揢起来，咱去试看卖。好食。迄狗虾爱食啥？哇，迄上恐怖，我惊恁去用滴。恁要互伊食看卖哦。阿玲先啃，阿玲先啃。我就甲他要啃鸡啊。我剩一寡把它来吃啊。莫放在水内底。啊，莫甲伊砍的，免甲伊砍的，先等下地。你要做几号？当当。做行。哦，遮有人较骨力咯。这是咩狗虾？红花狗。这嘛是一种红狗虾，有可能是红花狗虾。啊，恁刚才因要安那甲其他的人讲，才有物件通食？用伊脑电波。哔哔哔哔哔哔哔安尼哦。因其实吼，因拢住在土地，所以目睭无介好，所以因就是拢靠气味，因身躯会放一寡气味去甲其他的人讲，遐物件，遐物件，你对我去。用屁。毋是屁啦，毋是屁啦，啊，毋过嘛是按身躯放出来一种物件。我等下带恁去一个所在吼，因为今仔伤冷啊，外口足侪，咱头拄找的狗遐拢足少的，而且连放物件吼，因遮伊嘛无啥想要出来。哦，咱等下去一个所在，会当看到因的树内底，好无？好，安尼咱要出发进前吼，先等去看恁头拄放的迄，因敢有食去？敢有人去食？咪好吉生，我袂骨掉。咱头拄放的即个树吼，因为咱甲伊石头搬开，可能因伤冷啊，拢死去啊，尸体。头拄会互恁拣这物件，其实是因为狗遐吼，有的人爱食食物，啊有的人爱食动物，吼，所以因无共的种类，因食的物件嘛无共款。我要做家属了。好，安尼恁行咯。要离开家了。两个背啊！我滚啊滚！怎么出来啊？好，小朋友，咱即马来即个所在是一个狗遐的博物馆。啊，因为咱头仔伫外口伤寒，有做侪物件看袂到。头拄仔我伫咧
松林边仔有捡到一粒这，跳知影是啥？嘿，这是翘尾下的树。你敢要摕到诶？摸起来感觉安怎？切切，脆脆，啊你感觉咧？收收。伊摸起来是定的，啊，不过伊掰开就破去啊。到遐无 Google Map 通报路，因出门讨掠会用气味来记路，因会哪行哪放特殊的化学气味。其他的狗遐若是骗到这条路，嘛会对这条风声去找食物。规定狗遐就会使做伙去同一个所在搬物件，是最有效率的方式。当然，嘛会使找到转去因兜的路。对，这是人做的。啊，恁会当详细看，下骹做者房间对无？粉色点干略过。哎，你看这是啥物？哦，我你感觉这较泰哥对无？对，这粪扫场。你那房内底有啥物？白烧卵。白生的卵，啊，搁有 baby 对无？幼虫。嘿，这敢是？一粒一粒的这？是呢。是啊。哦，这就是因的卵甲因的幼虫哦。这间恁来看这间，因会客做伙哦，因会客做伙，恁详细看。是啊。是遮的树仔骹啦，敢看到？这拢是脆脆的狗血有无？啊，甲伊个树仔的叶仔淋做伙，算蒙仔布啦。啊？你看，因这个狗血变做土啊呢。好啊，咱即马，我先切掉。因为因嘛爱食物件，啊因即种是食肉的，你敢有法度放在遐？你看，你在吃啊？好，放开。有狗血去遐肉。喏，即种厝遐吼，伊就是较爱食肉的，因每一只拢做细对无？所以因就爱合作。咱等下去做狗血的厝，好无？你要家己做看卖无？好啊。干咩？啊，我嘛想要去饲尖虾呢。厝内的狗虾规工伫桌顶烧来烧去，看到敢若真骨力。毋过若是去狗虾收内底甲看，因有差不多4成的狗虾规工拢咧磨灰、弄榴莲，无咧做工课，是毋是比咱想的搁较贫大兼懒惰？我今仔有看到红火虾、山狗虾、翘尾虾、甲落卡狗虾，都在做好耍的。你会使设计家己的一座城市。我要做卡好笑的。